我视频是是。哎呀，哎呀，谢谢，哎呀，哎呀，谢谢啊，谢谢，谢谢。你卖什么东西啊？卖小菜。卖小菜。卖完了吗？没有。没有。那个是你的？这个是你老婆？哦。我3天没吃饭了，我3天没吃东西了，肚子好饿。哎，能给我2块钱买包子吃吗？哎，大叔，我3天没吃东西了，给我2块钱。哦，阿姨给我2块。啊，谢谢啊。这是你老婆啊？哦，是的。哦，我去买包子吃去。还有包子吃啊？啊？吃完了。哦。大叔，你多大年纪了？我说您多大了，阿姨？80多了。80多了。这个是自己种的。好不好卖啊？不太好买啊。卖多少钱一斤呢？1块钱一斤呢。哦。哦。我没有钱。还送给我？我吃不了那么多，刚才那边有人给我了。哎，谢谢了啊。谢谢。好，我去买包子去吃。哎呀，哎呀，哎，啊，哪里有包子？好，谢谢啊。好，这老人真好。哎，好，慢点，好，走了啊。大叔，还在这里，阿姨啊，回去吃饭了。没卖完啊？没卖完。哎呀，你坐嘛，坐下来嘛，坐下来，慢一点啊。坐嘛，坐这里，坐下来嘛。你坐。啊，我走。啊，你慢一点。你慢一点。啊，是不是丝瓜这个？3瓜。哦，3瓜。哦，全部装起来，我要了。啊，我要。哎，我要了。哎，几斤？啊？6斤啊？拿5块钱算的啊。拿5块钱？那你不还亏1斤呢？不亏1斤也找你。你这还来买啊？哎，看我找你是吧？哎，阿姨真好。我给钱给你啊。多少钱？给你买个10块钱。卖10块钱，来，再给10块钱，不找了。不找了，不找了。不找了。哎，不找了。哎，可以。不找了啊！不要了啊！我刚才在那边买了块肉，我也没地方煮，送给你了。才给我啊，刚买的，在那边买的，拿着，好不好？要得，来，要得，拿个来。要得。谢谢。哎，不行。那现在可以回去了，好不好？2位老人都非常的善良啊。来，这样子，送个红包给你。哎，拿着，好不好？哎，祝你们健康长寿200岁啊！80几岁了？84了。85了。哦，大爷86了。你84，好，来，这个纸啊，这个是抽纸来的，挂在那里啊，可以这样子抽的啊，送给你了啊，这个抽纸送给你，来，这个菜种子送几包给你好不好？你种菜的吧是吧？这个是韭菜，这个是大白菜的，种子
那送几包榨菜回去吃。那这个是福建榨菜，啊，送点榨菜，啊，回去吃。哦，还有很多新的肉，来拿出来这里，拿出来的。啊，这个是泡来吃的，叫燕麦麸皮粉啊，新的，没有开过的。哦，来，啊，早点回去好不好？啊，再见啊。哎，我放这里放一会儿，等一下过来拿。好，哎，好，我等一下来拿啊，再见啊。凝望妈妈的手，泪水止不住地流。妈妈的手布满老茧的手，拖着太阳走，牵着月亮走，凝望妈妈的手，泪水止不住地流。3天没吃饭了。3天没吃饭。我唱个歌给你听，给我2块钱，好不好？我不听，你可到别人去。那借我2块钱喽，我把瓶子卖了还给你喽。哎呀，不要再跟我讲这些。哎呀，能借我2块钱吗？我把瓶子卖了还给你。没有，好吧。好，吃那边啊，好的，吃那边。这边有好心的人吗？阿姨，好人有好报，暂时遇到一点困难，等一下。东西都卖不了。等一下把瓶子卖了还你嘛，好不好？我把瓶子卖了还给你。啊，没有啊。来，阿姨有吗？阿姨，看到我都走了，阿姨能借我2块钱？我等一下把瓶子卖了还给你。啊？我借你2块钱，快来。啊，你借我2块钱。我卖这家卖不多，给2块钱。你卖不脱还要给我2块钱啊？对呀，我没办法。这个你自己种的还是拿货的？自己种的，你看我儿子个摊子人呢。哦，大哥，你妈妈说给我2块钱，可不可以？可以，给来。啊。给。哎呦，苦命的人都怎么这么好心呢？给2块钱。好，谢谢你啊，好人一生平安啊。啊，什么？再见啊，再见啊。能给几块钱买包子吃吗？我自己都没吃。自己都没吃。啊。你的这姜多少钱一斤呢？拿点去得了吧，我自个找你们。拿点去算了。哦，我这。那不行，我要买。我那个我刚才找到活干了，老板说要买很多。你这个多少钱一斤？如果全部把你们要了。我早上卖是卖5块，现在4块钱算了。4块。哦。你拿秤称一下。我儿子种的呗。拿秤称，阿姨。啊，你也爽快，我也爽快，好不好？你看我们老鹰这个一个手指都没有。谢谢你们啊！我不认识他。谢谢你们啊！我不认识他哦。那个人他买又不买，他跟你还价哦。我不认识他，我不知道他是哪里的。我们就是种的，你看我们是石庄江。你几个小孩？就是2个。还有一个呢？还有一个在外面打工。哦，就这个有点残疾。有点残疾。那我结婚没有？没有。好可怜的。哦。你12斤。好，这里12斤。好。好。一双粗糙的手，这个10斤。10斤。啊。好。22斤，是不是？好，你坐下来，阿姨。我给你钱啊，这里的
啊，不难过，阿姨好。然后的话，随着时间，日子会越来越好。儿子在外面打工，没有，残疾人他耳朵听不到，这个不要的。哦，这是还有个大儿子在外面打工，四个女孩在外面打工。娶老婆没有？没有，也没娶老婆。我那个女孩结婚了，儿子没结婚呢。哦，还有一个是，有2个儿子1个女儿。一个女孩一个儿子。哦，女儿结婚了。哦，这个儿子没结婚，36岁了，我68岁了。哦，68岁了，不难过啊，阿姨。然后22斤88块钱。88块钱是吧？好，2块钱不找了。少你2块了。不找，刚才你都给我2块了，是不是？哎，这200块钱给你，拿着，没关系，给一点点心意，帮不了。我这是能做事，不能要的，不能要别人的。我知道，这是小弟的一点心意，好不好？我这是干活，我不要。拿着，不要，给你。拿着，这是能干活，不要。拿着，要的，我们自己能干活。我知道，这是我一点心意，好不好？我知道，收着。我看一下啊，有没有其他东西？哦，这样吧，这还剩点榨菜，这个榨菜送给你吃啊。谢谢啊。来，有没有洗发水啊？这个洗发水拿给阿姨啊。来，这钱你的是吧？不是，我是他们老板的，我们这个有签好了。哦，那个老板的。来，那个做什么的？那个洗头发的。洗头发。好。好的，谢谢你们啊。不谢，阿姨。好，那我也先走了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哎，好人一生平安啊。好的。爱的平安啊。好的。他做什么事情？我也不知道。他把衣服搞烂了啊？做好事的。不是，我讲这个男的这衣服也坏了。没有，他刚才给我看的，他是转成来的哦。转出来的。哎，你了，娘娘洗好，他所以他又来我的摆到10万，他又来去给你了。我是安徽那边的，安徽那边我来这里104公里路啊，好远呢。因为我在我那个村，我这个儿子他不会说话，是个结巴，所以说不出来，在家里也不好卖，要买2块1斤、3块1斤，在这里买10。阿姨啊，我来了。我从增城那边过来找老乡，没找到，能不能借5块钱给我？我下次过来还你啊。哎，我只有5块钱了。啊，没有啊。啊，老婆能借5块钱给我回增城一下吗？买个5块钱。啊？刚好买个5块钱。真的借给我了。够不够啊？5块钱呢？5块钱够了。那打折。啊。打折没有啊？啊？打折打折。是啊，我就要5块钱嘛。5块钱，这给你啊。哦，那我下次过来怎么还你啊？你都不还了。不还了，你都不认识我，你。那天天来买菜。哦，也不是。也不是天天来买菜，有的卖就没卖啊。有卖就毛的没卖是吧？哦。坐车啊，够不够啊？5块钱够了，5块钱。啊。那行，我改天过来还你啊。不用还了，这么好啊，阿姨。好，我如果找到老乡，我还要去找一下。如果找到老乡，我拿过来给你，好吧？我现在找到老乡了，找老乡过来把钱刚才是老婆您借了5块钱给我是吧？在家里很好，在家千日万日好啊，出外时时难是吧？也是出来读书很艰难，你小心一点。
之前的省一点，这个没太浪费，要省就是买时间难。要用就用，不要用了就不用，是吧？就是交代自己的身在外面，就是省一点。那年底啊，70多岁的年底的人啊，很艰难的挨过来了。像你们都是穷过来的啊，那时候很穷。然后我也很小就没爸爸。很小没办法。咁以前呢，我都丁子都勾起我。阿婆你好心啊，真的。是啊，你能借5块钱给我，是非常有爱心，非常的善良啊，谢谢你。5块钱的。说看到那些残疾人，你也要给上眼泪啊流出来啊，眼泪啊。这样子的，谢谢啊，谢谢您，谢谢阿婆。这样吧，我现在把钱寄过来了，这个菜你也把它卖给我，我自己买了。你要就要啊，要来吃啊，要来吃不那不行的，你看一下多少钱？你要就拿一点嘛。没事，我有钱，我带钱过来了。现在我找到老乡了，你看这里总共多少钱？我传要了。哎呀，传要你要来做什么？这个是那个我们家鸟的这个。凉茶来的那也是凉茶。凉茶是吧？可以的。你今天这么好心，今天这么善良，帮助了我也帮助一下你，好不好？你全部帮我打包，你早点回家，好吧？你看总共多少钱？身体10块钱啊。总共才10块钱。10块钱。好的，10块钱。你看你总共菜才卖10块钱，是不是？就借了5块给我了，是不是？哎呀，给你2个回家了。是这个5块还给您啊，10块钱啊，这样而已为了表示一下啊，表示您的这个爱心，这200块钱，不要，全掉了1块我不要，不要，这样子。也是您这个好心帮助了我我也回报一下您，不行，要的，您收下好吗？收下。您这么善良，您都你仲係從那才最好心。你觉得才10块钱，对不对？你都帮助了我5块，你这么有爱心，我们年轻人赚钱比你容易，对吧？你也是苦过来的人，知不知道？所以的话，您现在这个年纪了，还出来帮家里减轻负担，所以说这个我也是我一点心意。这地方啊，也有眼泪啊。看到别人你也有眼泪是吧？证明您非常的善良，非常有爱心，所以您非常的同情别人，是不是？今天您看你总共才卖10块钱个菜，是不是？你就给了5块给我，这是非常的有大爱伯伯是不是？不过70多了吧？74岁了是吧？感谢您，好吧？谢谢您来您收着，您拿着，这是我一点心意，好不好？好人一生平安，好人有好报阿婆好不好？您拿着就当我这个做孙子的孝敬您，好吧？您收着以后您收着，好吧？拿着一点心意一点心意您一定要收下，好吧？这是我表示我的心意。谢谢大家，好吧？我也先走了，下次你吃饭了好的，好，再见啊。哎呀，来，真的，拿着，你也辛苦了不要，我就是有了阿婆，再见，好人一生平安
能不能借5块钱吃个饭？到时候我那你有？那没有，没有。阿姨啊，我从湖南过来的，没找到工作，可不可以借5块钱给我吃个饭呀？认識你唔識嘅，借個不認識我呀？阿姨，能幫個忙嗎？我沒飯，借5塊錢。老婆，可以幫個忙嗎？借5塊錢。忙啊，我老太婆啦。啊，老太婆，阿姨可以幫個忙嗎？借5塊錢。老婆，能借3塊錢吃個飯嗎？因為我過來找老鄉沒找到，我過來湖南過來還沒找到工作。阿叔啊，你好啊，可不可以幫個忙？借阿姨可以借3塊錢吃個包子。阿姨可以借3塊錢吃個包子嗎？沒有啊。阿姨可以借3塊錢吃個包子嗎？阿姨，先生好，能借3塊錢吃個包子嗎？沒找到工作，從湖南過來的，沒錢的啊。阿姨，先生好，阿叔呢？先生好，能借3塊錢吃個包子嗎？到時候我找到工作過來還你，好不好？買不到啊。買不到啊。阿姨，可以借3塊錢吃個包子嗎？工作沒找到，沒有啊。阿姨，可以借3塊錢吃個包子嗎？你給我吧。我給。阿婆，你這麼好啊？哎呀，我做好人的。你做好人的。哎呀，謝謝啊，謝謝謝謝我，謝謝，我真的是遇到你這麼好的人呐。太好了，你給我，我有啊，我有錢，有錢是吧？你買菜是吧？好人一生平安啊！祝您身體健康。好，謝謝謝謝謝謝，好，感謝啊，感謝。謝謝了啊，阿婆。阿姨，哎呀，你為什麼這麼好人呐？我有人在這裡問拿錢，我都給人的。做好人好的，做事人啊。做好人好事。是啊。謝謝你啊。不用謝。真的太感謝你了。不用謝，不用謝。我剛才我過去那邊，我碰到我老鄉，他借了錢給我，所以他要我去他那裡上班，我也馬上有工作了。感謝你啊，阿婆。不用的，不用的。5塊錢沒有所謂的。5塊錢沒有所謂。哎呀，你今天買了多少菜了？買了很少的呀。很少的。這個都沒有人要，買了白菜又買了。這樣吧，我老鄉那裡他是開廠的，我這個菜幫他買，你賣給我好不好？你拿來。不是，我全要了，你賣給我，多少錢就多少錢，我給錢給你。那個他給錢給我了。就拿回家了。這5塊錢還給您。哎呀，要還給我？對，我剛才他給錢給我了，對，我找到我老鄉了，給錢給我了。好，來，這個賣給我。好人好報，哎呀，阿姨真好，太好了。這個一點點了，這個也是你的是吧？我全要了。你拿個袋子裝。這個多少錢斤？不一樣的價格是吧？這個3塊錢。這個3塊錢。不用來吧。好的。算了，你拿去家了拿。不，我幫我老鄉買，他給錢給我了。阿婆，你自己種的也不容易，是不是？這個不是我們，如果沒錢我就那個，他給錢給我了啊。謝謝你啊。你要了，我不用了。沒事，你稱一下，多少錢就多少錢。多少錢。哎呀，我遇到這麼好的阿婆，我真的是上輩子修來的福分啊。6斤是吧？好，3618是吧？好的。這個10塊錢給你了。好，10塊錢是吧？這個6斤。28塊錢。我都說給你了，這個。哎呀，不用，28，來。拿這2塊錢啊，12塊吧。12塊。阿姨，你人這麼好，這麼善良，阿姨啊。不用找了，不用你找了。不找啊？不找了，好不好？因為你太好了，你這麼善良，這麼好。
是不是？你刚才都给5块钱给我了，你自己没买。哎呀，你没有东西吃吗？没东西吃，是啊，我太感谢。对呀，我太感谢你了。你没有早餐我就给你嘛。打电话只要快水果了，好不好？不用不用，现在这箱牛奶送给您的，啊，你拿回去吃，因为你是好心的阿婆，善良的阿婆。对，不用客气。来，这200块钱也给你的，买水喝，好人好报。要，好人好报。我给你了，不要了，我不要。拿着，阿婆，拿着，你买一点东西，买一箱牛奶，买水喝。这么热的天，这么大的太阳，是不是？遇到你这么善良的阿婆，是我的福分啊！我谢谢你啊！哈哈，不谢。谢谢你啊！好，我走了，阿婆。不要了，你不要。拿着，你买点东西好不好？这是我一点心意啊，报答你的啊，报答你的啊，走了啊，好，再见。以后不管我们会如何，哭过伤过也别说后悔来过。个人默默承受着，或许没有人是真正懂你的。为何成熟后就变得不快乐？为什么现实的要求那么多？只为了活着，还是等待离开呢？多年以后，还会有谁记得我那些说过的话，唱过的歌？阿姨啊，买菜呀？哦，我那个从湖南过来，还没找到工作，能不能借5块钱吃个饭呀？没有啊，我现在都没有卖的。没有卖的。没有5块钱。啊，没有啊，阿姨啊。那冇啦。阿婆，可不可以借个3块钱吃个包子啊？我肚子好饿。阿姨，你这么好啊？哇，你是菩萨心肠啊，阿婆。好人好报啊，好人一生平安啊。好，谢谢了啊。日后我一定过来报答您。你等我买包子。好，阿婆，能给3块钱买东西吃吗？我就没找到工作。我没有，我60多岁、70岁还那么精。阿姨，可以给2块钱吗？可以啊。给2块钱可以吗？没有啊，阿姨，我还没找到工作，能不能给10块钱买东西吃啊？我都没有卖完。哦，没有卖的啊。阿姨，你有没有啊？没有啊。哦，这样子的。阿姨啊，刚才你给了3块钱给我，还记得吗？我刚才碰到老乡了，过来还你啊。你亏亏给我。对，给回你。啊，对，这个菜是你的吗？是。啊，你卖给我好不好？卖给你。啊，卖给我。好。这边这个是吗？是的啊，我要了啊。你要啊？啊，卖给你。谢谢你啊。不用谢。好人一生平安。你也不要的，谢谢我。啊，我刚才找到老乡了，所以过来拿过来给你。找到老乡哦。对。还有7块钱呢。7块钱是吧7块。4块钱。好。啊，这个是的啊。这个2块钱呢。这个踩在上面没事吧？没有。这个是吗？不是的。没有了。没有了。卖完了。哦，卖完了。婆婆今年高寿了？多大年纪了？74啊。哦，谢谢你啊，心地真的好，非常的善良啊，帮助了我，谢谢你啊。7块钱呢。7块钱，11块钱了，那就是是吧？11块钱。我自己种的。是自己种的是吧？哦，这个9块钱不用找了，
不用找啊。对，因为你帮助了我。我要谢谢你啊。哎，不客气，不客气。我要谢谢你。刚才你都帮助我了，不客气，不客气啊。谢谢。您这么善良，帮助了我，我也要帮一下您，回报一下您。哎呀，我刚才这里拿了些牛奶过来给你啊，这些牛奶送给你的。这么好啊。哎，不是，应该的，应该的。应该啊。好人好报，是不是？我走了一条街都没人给我耶，所以说是你善良帮助了我，感谢你啊，阿婆。另外的话，我借钱过来了。那我这里再给200块钱给你买水喝，阿婆。好啊，这么好啊。对，好不好？不用。不要啊。不要了。这是我一点心意，好不好？因为你善良的阿婆，所以我要感谢你。知不知道？因为我来你们这里啊，第一次来第一次啊，对，我现在找到老乡了你又帮助了我，帮助了我，好，来，给你拿着吧，阿婆。你用啊。不是，我不是那么苦，不是那么困难啊！我工作找到了，我冲到我老乡，工作也着落了所以我以后有工作我会赚钱的你老人家不容易，你的善良感动了我，知不知道？所以我一定要帮一下您您拿着。哎，这么好啊！善良的人向你致敬谢谢你，哎，谢谢你啊！哎，不客气。你拿回去啊，你没有钱用啊！没关系，我找到老乡了对，我老乡会给我的这个菜我就拿走了。这么好啊！对，善良的人，善良的老人，74岁了非常的善良，感谢谢谢。好，再见。拿回去啊！没事，这200块我一点心意祝您健康长寿家庭幸福。阿婆，再见了谢谢你啊！的你呀，难隐藏的光彩，看我看一眼，把莫让红颜守空枕，青春无悔不死，永远的爱人，让流浪的足迹在荒漠里写下永久的回忆。飘去飘来的笔迹是深藏的激情，你的心语。前尘后世轮回中，谁在声音里徘徊？至今笑我凡俗的人世，终难解的关怀。阿姨，行好，能给3块钱买包子吃吗？3天没吃饭了，阿姨阿姨，行好，能给3块钱买包子吃吗？我自己都冇得食咯，我又唔做乞子。自己都没得吃。阿姨，没有啊。阿姨，行好，能给3块钱买包子吃吗？阿叔可以给3块钱买包子吃吗？阿姨，你给我谢谢好人一生平安。好，阿姨这么好好人一生平安。阿叔能给3块钱？阿叔可以吗？阿叔，阿婆。能给几块钱买包子买饭吃吗？我自己都买不到钱了。自己都买不到。不可以阿姨可以吗？阿婆谢谢好人一生平安，谢谢你。家人，刚才那位善良的阿姨真心的好，我现在就去报答一下她。现在去帮助阿姨，走。这个怎么卖阿姨3块啦。3块。这个自己种的吧？很香自己种的，全部要了。哇，有的咁多咩？对，我是开工厂的，全部都要了差不多了吧？你全部拿个袋子装起来嘛，就用这个袋子称，放在一起。
把那个装起来啊，用这个带嘛，你这个带啊，要这么多，吃得完，对，这个菜不会浪费的。来，拿这个称一下，今年就搞了这些韭菜啊，哦，这个红薯叶就一点点了，啊，30块钱啊，这里30块。来看红薯叶多少钱？这是你的是吧？多少斤斤？2块。这个呢？这个2块。好，放一起。那个笋子，这个青瓜的是你的吗？送给我，我俩一起称嘛，好不好？对，你种点菜也不容易啊，是不是？那个，不用了，差不多了，够了，可以。试一下。冬瓜，昨天买了，哎呀，昨天买了5斤呢，10块钱，40块钱总共。好，不用看了，阿姨，相信你，是不是40块钱？啊，这里30，这里10块，40块啊，不用了。哎，没关系，我反正要的嘛，是要的嘛，是不是？炒肉啊，够了。哎，豆角啊，有，我就喜欢这个炒蛋，用来炒蛋啊。不用客气。啊，这么亮。哎呀，现在买完是不是回家啦？回家了。你住哪里的？我在邓村啊。邓村啊？哦，来这里多远啊？3公里啊？骑单车过来的吗？骑那个电动车是吧？哦，骑那个电动车过来的。哦，做了心脏手术。哦。哎呀，我们挺有缘分的哦。你看我这里啊，对呀，我这里开个口子，踩单车踩不行啊，踩单车踩不了了是吧？哎，阿姨啊，我问你一下，我刚才在那边看到，是不是有一个讨钱的过来，你给了他3块钱？是不是有个哈医过来向你要钱，要了3块钱，是不是？哦，你心地怎么这么好啊？这才不好啊。结果天天都有50块呀，哦，要吃药吃50块钱，一天要吃50块，一个月要5块钱是吧？一天要5块钱，那你自己这么难，你怎么还帮助那个嗨医呀？帮助那个乞丐呀？啊，你心地好善良，哎呀，无所谓，你自己也很困难啊。哦，一天要5块钱，对呀。哦，就是跟老公2个人是吧？一起种。我不做不到了吗？哦，做不到。扎那个锄头不行是吧？不容易啊，不容易啊。不用了。哎呀，你心地这么善良，我这里拿了箱牛来送给您，好不好？这个牛来送给您啊，对，送给您。哎，没事的，我们年轻人赚钱容易，你老人家不容易。我看你心地这么好，善良，好人有好报，好人一生平安，好不好？啊，其实刚才那个嗨医呀，我认识他。啊，他经常在外面流浪的，我认识他，就是他碰到你们这些好心人，他就不会饿肚子，啊，感谢你啊，谢谢你，不用谢，啊，我叫他过来报答一下你，我叫他过来，不用了，走了，等一下，你等一会儿啊，等一会儿，是你呀，刚才是不是这样子的？啊，认不得是吧？其实刚才就是我这是看有没有好心的叔叔阿姨帮助一下我。您这么困难，来这个，要，这300块钱您拿着，好不好？谢谢。哈哈，因为你困难，你自己有病是不是要吃药啊？你心地这么善良啊，这么好。
自己有困难还帮助别人。我给他3块钱是吧？3块钱，3块钱对于一个流浪汉来说是很宝贵的啊。他饿肚子嘛，饿肚子就需要这3块钱。非常的善良的阿姨，感谢你啊，这是神感是吧？啊，我也谢谢你啊，我们有缘分，好人一生平安，好吧？来握个手。好，再见，阿姨。好，谢谢啊，再见。祝您身体健康，家庭幸福，拜拜。三英停失去我的一切，千匆匆會消失，我討厭這一世。泥水沒開口，我肚痛。三英停都在荒廢我這一世，我拼命托生與死同行，空海的這一生，三英停失去我的一切，青春終會消失，我討厭這一世。我拼命投身與死同行，看海這一生，三年停失去我的一切，青春終會消失，我討厭這一世。我看能知道你干灯的嘛？我看你能闯我在新疆吗？冇。係聽到是啲政治考到嘅。我嘢都有邊年嘅？先就擺啲就佢買佢買嘢嘅，大家揾嘅。三年停都在荒廢我這一世，我拼命投身與死同行，空海的這一生，三年停失去我的一切，千匆匆會消失，我討厭這一世。三年地都在荒廢我這一世，我拼命投身與死同行，空海的這一生，三年停考人過啊，錢幣精靈量。我的一切，青春會消失，我討厭這一世。